他不是说了吗？你们谈恋爱的时候说以结婚为目的嘛，哈。但虽是然我我们感觉现在还不到时间，不到而时且间就是物质基础还不稳定。啊，你觉得不能结婚呢？现在是不是对，啊？我现在也不是很想结婚。那你当初为啥要答应我呢？那你别给我这个承诺呀，那我不就不跟你好了？现在我年龄也到了，我父亲已经催我催得很紧了，然后我自己也觉得我们两个可以结婚了。我一天那么照顾你，你现在就是找各种理由就不想跟我结婚，那你啥意思啊？本来才相识一年多，我感觉就是他总是催着我，还老管着我的经济，我感觉就是很不自由。我还不是这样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他连那个请我吃顿饭，就是在他们，我现在去他老家了嘛，然后请我吃顿饭，你他都去不安愿徽意。了是嗯，对，我去安徽工作了，就是他们那个老家有一个就是挺不错的餐厅，然后当时我说就七夕嘛，我说请我吃顿饭，他都不愿意，就嫌我浪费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平时我们吃饭一共也就花200-300，他那去的地方一道菜都1-200，我就感觉很浪费。我们吃点别的也不行吗？他非要去那个地方 啊，去没去后来？没有，不是一年就那一次，他都不愿意。我的天，我简直觉得他太小气了。他可能就是因为那个价格才想要去，我感觉没这个必要。那我过生日呢？那我过生日你总该送我个礼物吧？我过生日其实让你给我送礼物，你都不愿意。哎，老师，他过生日你知算道人家要男啥朋礼友物吗？吗？我肯定不知道，你他说过生日要一个钻戒，6-7千上万的。你觉得我一个月工资2-3千块钱，我总不能为家里人要钱吗？我没这说多让不你合给我买适啊！多贵重的钻戒，我当时就说，因为我生日是1月份的，到3月份我们就不是在一起一年了嘛，感情反正也挺平稳的，然后就可以结婚了。所以我生日的时候，我说亲爱的，你送个戒指吧，特别撒娇。然后我说，以后结婚就不用买了嘛。然哦，后等于这人家两女全生向其男美生求婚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挺意思两全你听其上美的事儿，多好。问题不是我愿也不意，想跟你结婚呢，所以这礼啥物我也不死行。活不关能键是送。我确实是手头紧啊，我总不能问家里要钱，啊，是是对是吧？是是，反我正现礼在物还会很就业多，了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送我个别的礼物啊，可是什么也没有啊，你一点都不关心我，我天天多关我怎心你么不关啊。心你啊？你就不关心我，你看你天天下班回家就躺那玩游戏，我还得回家给你做饭、洗衣服、做卫生，换个灯泡都得我一个女生来干。你说你就躺那儿就开始点手机，我一个女生，你就让我干这些所有的，我就给你当保姆的呗，我就是你妈呗。我们刚开始你就一直这样，现在你又说这么多怨言，我感觉你变了很多啊。哎呀，真的，你别说，他还挺那个的啊。我们刚开始在一起，你你说就你是这知样道你挺是在好基本的。给自己挖了一个坑，已经埋到腰部了。我就问你一句话啊，就这么一男人，你为什么非嫁给他呢？就你都是知道了你是他的保姆，你还想继续当下去吗？因为他确实也有对我好的地方，哦，什么地方呢？比如说，就比如说我生病了，然后他也会去，就送我去医院看病什么的，不是说像那种网络用语啊，你喝点热水就行了那种，他会就坐到实处，然后关心我什么啊，你一年生几回病呢？的。也肯定是很少了，对，那是为谁累病的呢？连个灯泡都要换。就是为他呗。对呀，那他送你还不应该吗？你真行哎！其实不是这样的，我对他确实是真心真真心意。呐，对，你说你不要跟他结他婚老呗？要和我结婚，我这确实是没办法了。我感觉，你打算什么时候跟他结婚？等我们最起码的经济基础稳定下来，这个对给一个经济基础稳定的吧？对，标准，就是攒几年可以买一套房子，在哪儿住买一套房子？在老家，安徽。啊。多少钱一套房子呀？那也得80多万嘛。首付多少啊？首付也得30万嘛。为什么那么高啊？我就做房产销售的，一套你首付来十几万就可以够了呀。就但蒙是我我就们。想要那一种，就是别墅风格。没什么风格？我本来是设计师嘛，但是我想给我们自己的家，未来的家设计一个特别的风格，就是可能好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你要那别墅吗？我不要啊！我要对那么呀，好人家干不要啥呀？啊。但是我要啊！我感觉我们既然结你是婚要了，当他然呢，还是要别墅呢？
我都要。哦，人家没有别墅是不会跟你结婚的，听明白了吗？我觉得他太不切实际，特别像小孩、哎、你知道吗？他父亲要陪嫁个别墅，你娶他吗？我不会娶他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要靠我自己的实力娶他。也就是说你一辈子如果挣不到一套别墅，你还一辈子不娶他了，对不对？不对。那你啥时候娶？不是别墅，至少也要和他关系再发展两年啊！我们毕竟那你就直接告诉他，你说我们俩现在情感还不够，结婚嘛，对不对？不就完了吗？这你能接受吗？就是老师是这样的，因为他就是现在刚毕业没多久的，所以说他现在可能经济水平没有我高啊，所以他就对他自己要求比较高。嗯，但是我对他其实要求，你还真体会他啊，也挺体谅的，对对对。但是我其实对他要求不是很高，我就希望就是就有一次吧，我和我女同事一起吃饭。然后就是下雨了，我们都没有带伞，然后其他人的老公啊男朋友就打电话说亲爱的，要不要给你送伞啊，要不要去接你啊。我们家这位从来都不说主动给我打电话，我打电话我说要不你来接我吧，然后他就跟我说哎，我有事呢，你等会儿再说，就挂了。我说什么事，是不是还在公司就是忙呢什么的、然后我说自己打个车回去吧，我就回去。回去干啥呢？哎呦，玩游戏玩的可开心了。姑娘，你有点不清醒了吧？连个电话都没有，在家里打游戏，那你干嘛非要嫁给他呢？我告诉我，因为我是一个特别没有安全感的孩子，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也觉得就是他挺善良的，而且很真诚的一个人，就是不想跟我结婚这件事让我很苦恼。他在他的朋友圈里面知道你这么个女朋友吗？也就是说他愿意把你带到他的交际圈里去吗？我的天，我跟你说吧，就前段时间有一天他下班回家特别心情不好，他说他睡了，我饭都做好，他说他不吃，他要睡了，然后他就回他房间睡觉了。然后我就想是不是生病感冒了怎么的，我就去他房间，我说看看，一进他房间突然他特别慌张，就把手机给藏被窝了。我说你这干嘛呢？你啥事儿啊？你用得着瞒着我吗？他说没事没事。我说啥事你说，他就不说。然后我就说说，他说他不说。我说那你给我，我看。然后他就不让我看，就争吵不下的时候他就让我看了，他说给看看看。然后我就看了，他还保留着他前女友的照片啊，以前他们两个那种各种亲密的留言，他从来都没有跟我说过。我就特别的生气，甚至在朋友圈很明目张胆的就在说是我要让他看到更好的我，写着他前女友的名字。我是你女朋友哎，我很纳闷啊，你干嘛呀这是？对呀、啊，我也很纳闷，姑娘，你是干嘛呢？他都这样，你还不跑？当时我真的很生气啊，然后我就摔门走了。他又出来就是追我什么的，就哄我。我现在就觉得，如果他不想跟我结婚，我可能也是不想跟他再继续下去了。所以我今天想看看就是你他是怎么看待我们这份感情的、啊、你说说吧，你怎么看待这份感情的？我觉得我们这份感情毕竟相处一年多了、我确实是想和你在一起，但是你平时总是管我经济，管我的感觉就是用婚姻来绑架我，我感觉不自由，所以说我不想这么早的献出自己的自由。所以你就认为说反正过几年我愿意把我的自由都交给你就得了，是吧？但是现在我还没想这么多啊，就你其实就还没想结婚，对不对？对，我现在就是不想和你结婚。你的态度是什么态度呢？你会放手吗？我跟我爸其实打过电话了，我是单亲家庭嘛，我爸是从初中的时候就开始一直是自己照顾我了，就又当爹又当妈这种。其实我是很看重自己能有一个稳定的家庭，而且永远不要离婚的这种，就是很幸福啊，以后有个宝宝，然后可以三个人一起生活，我爸爸也能就是在他退休的这些日子帮我们照看孩子什么的，他也能不孤独，因为我爸现在还是一个人啊。可是他不愿意跟我结婚啊，然后明白了，其实对你来说未来是踏踏实实平平凡凡的过日子，是对你来说你希望还要精彩的活着并开心着，对吧？这两个人其实已经发生了大的冲突了，对不对？
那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们把这个难题交给老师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姑娘，你好，你说说的其实一直不住想流泪是吧？嗯，能感受到就是你付出了这么多的时间、精力和期望，可能你马上就要落空了。在你来之前，其实你已经感受到，但是还是不忍去把它看清楚。你其实是在自己在骗自己。这个小孩他一定不是你想象那种能跟你马上就步入婚姻、再生育下一代，然后等等过那种踏踏实实日子的。不要着急，结婚这件事儿一定不是谈恋爱的目的，它是一个水到渠成的一个结果，而这个结果不是一劳永逸的，那只是一个新的开始。如果不能认识到这一点的话，你无法正确的面对说应该和什么样的人去谈婚论嫁，跟一个说结婚意味着失去自由的这么一个人，你谈什么结婚呢？不可能的，因为他还没有玩够，或者说因为他的心还没有找到安放的地点。不要自己欺骗自己，他怎么样你心里比我们还要清楚。你如果做不到就提早说，一定不要说再耽搁人家，说再等我两年，等你两年 你可能选择他吗？不可能，也别欺骗自己了，好吗？嗯。男生说的让人最遭恨的一句话就是，你以前也就是这样，我发现你现在变了。但是他没有骗你，他在最开始的时候就说要跟你结婚的，虽然这样的说法很愚蠢，结婚是不可以约定的，都是水到渠成的，但是你明明知道他的目的，你还在享受这样的关爱，而你在享受这种关爱的同时，你又在指责他这种关爱给你带来了束缚。你曾经哪怕有过一刻想要跟他结婚的想法吗？有吗？有。是在多长时间以前？刚谈一个月。啊？刚谈恋爱一个月。哦，刚谈恋爱一个月的时候想过跟他结婚，后面就从来没有过这样的想法了，是吗？然后就后面断断续续他就管着我。只有第一个月你想跟他结婚，后面你从未想过跟他走入婚姻，是吗？我感觉还不到时机吧。那你为什么不跟他说呢？因为我还喜欢他。你喜欢他，那你为什么要跟前女友联系呢？我已经和他不联系了。那你不是说要看到一个更好的我吗？那是一次和哥们儿饭局上玩游戏输了。你们哥们都经常拿这种东西玩游戏啊？对。所以说，如果你爱对的人，你付出的越多就越幸福；如果你爱错了人，你爱的越深就越受伤。不想结婚，不想这个时候结婚，所有的因素都是因为人不对。钱钟书对杨绛说，在遇上你之前我从来没想过要结婚，在跟你结婚之后我也从来没想过要离婚。这就是遇对了人。很多人可能都会说，女生为什么这么死结巴咧的要嫁给一个已经看清楚了的男人？覆水难收了吗？已经付出去了，对吧？总不可能说连打个水漂都没有吧。但是你要想啊，你今年26岁，你爱他爱了一年零两个月，一年零两个月的种种付出的确是不容易，但是明摆着这一年零两个月的付出得不到回报，你还要搭上剩下来的人生吗？你说呢？我不知道。你不可能因为一年零两个月的时间你把后半辈子搭进去吗？即便今天他在这个舞台上答应了愿意跟你结婚，那又怎样？你心里明明清楚你在他心目中的分量，又何必自欺欺人呢？为什么不能给自己一点自尊？你当初跟他约定结婚，他答应你也信。婚姻不可约定，婚姻往往是水到渠成，今天进了那个门就别再出来，好歹给自己留点自尊，放开他也放开自己，好吗？就这样。谢老师。